多谢以前这个民进党正副总统候选人，甲国民党正副总统候选人拢开过这个国际记者会啊。即马换民进党，民进党总统候选人郭明天、副总统候选人郭新明，今日早起呢举办国际记者会，有160外间外国媒体呢出席这个记者会，讲的焦点拢是讨论到外交甲两岸议题。郭明天批评这个哪里两党、美中的关系做了无够好，表示讲会持续蔡英文的外交路线，因国甲中国关系会尽量要求伊改变，甲改变这个关系。伊嘛讲啊，不应该将国家的安全寄托在习近平个人的意志上。台湾爱好中国知影，若要拍台湾，爱付出真惨惨重的代价。这次大选将会是台湾政治史上的重要分水岭。明仔日就是选举，民进党总统候选人柯文哲带副手吴欣盈召开国际记者会，现场来100多间各国媒体，拢在咧谈两岸关系和外交议题。对于九二共识，希望可以跟他们沟通，可以换一个名词。中国并不接受这样的做法的时候，主席您认为两岸沟通的下一步应该要怎么走？新政府跟中国的应对态度应该会有不同。讲过说我会遵循小英的外交路线，有人把它解读成那个小英路线，我说不是，只有外交路线。批评那里两党美中关系做不好，会持续小英外交路线，不过和中国的关系会尽专注求改变。We all heard Xi Jinping at New Year say that reunification is a historical inevitability. Do you really believe you can change his mind?没有人把一个国家的安全是寄托在对方的善意之上，所以也不是把台湾的安全寄托在习近平个人的意志上面。但是台湾要很清楚地让中国知道，如果你打我的话，你要付出很大的代价。第三点要对国民党进行支持联合政府，外国媒体继续追问要如何和两党合作。不会太注重于政党的分别。我们主要是议题的合作。强调，尤其是传统拿到两党的对抗者，也是执政党上重要的挑战者。回应外国媒体、外交各方议题，要伫咧上会关键时刻赢到选民的支持。Hello， 我是林明瑞。想要抢先掌握最及时的新闻资讯吗？赶快订阅、按赞、开启小铃铛，锁定我们华视新闻的 YouTube 频道。